我玩滑板差不多玩了五六年，我会比较喜欢尝试新鲜的东西。 First of all, skateboarding is all about joy. It's an extreme sport that heavily relies on overcoming the fear of jumping on big obstacles. 但你要给我来个天才，我也可能这一次我也觉得不是天才。我不太喜欢去跟人对比，到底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，就没有太多的那种标签加进来，我不想这种。 上午是从8点到12点，每天就待在板场，起码8小时，周末休一天。Yeah, ready? Next one, yeah, you get this. 加油！ She is talented on the skateboard. Like she has a high pain tolerance as well. She can handle a big slam. She will stand up and still go for it. 因为当时我们也是第一批，我们也不懂，就靠自己去摸索，摔也就摔了，疼啊也疼，肯定疼。突然砸一下就淤青了一下，或者是你撞在哪就淤青，或者是摔一下撑一下手就淤青，像这种就是很常态的。 就是说，告诉自己说不要害怕，反正摔你也知道该怎么去保护自己，像或者跳开，或者是用屁股滑一下，也就没啥事儿。不要想着是摔吧，就可能更想的多是成功。因为你老想着摔，那你肯定会摔，就不要太在意去受伤这个东西。你可能成功以后，我就觉得这些摔也就值得，不要有成就感。